大家好，我是研究员小易。今天我们要说的这个东西听起来可能有点荒诞，甚至有点滑稽。它不是什么不可名状的怪物，也不是什么能毁灭世界的神器，它只是一台冰箱，它的代号是 SCP-1731。单看外表，这就是一台普普通通的冰箱，只不过被漆成了鲜艳的红色。如果你凑近看，会发现它的外壳上贴满了各种奇怪的东西，17个不同品牌的手机，各种动物的骨头，甚至还有一只无法辨认的人类脚步。只要你不去做那个特定的仪式，它就能像普通冰箱一样正常工作，制冷、保鲜，毫无异常。但是基金会发现它的时候，情况可远没有这么简单。事情发生在2007年元旦，地点是美国内华达州的一片荒漠。当时基金会接到报告，说有一个大约100人的团体正在那里举行某种奇怪的冰箱祭祀。当基金会的机动特遣队赶到现场时，那台红色的冰箱正在疯狂地反复开关门，并发出诡异的红色光芒。这个团体正在试图完成一个被称为程序701 Rainier 的仪式，甚至为了抵抗当地警察的干预而大打出手。最离奇的是，就在特遣队即将控制局面时，这群人突然主动拆除了仪式用的建筑，冰箱停止了发光，然后这100多人全部主动投降了。之后，基金会从其中1人身上搜出了一份手写文档，也就是 SCP-17311。这份文档详细记录了启动那台冰箱异常效应的步骤。起初，基金会以为这只是某种疯狂的邪教仪式，但随后进行的测试证实了它的真实性。这份指令单简直就像是某种恶作剧。比如第一步，要求在冰箱周围的农田里画一个直径恰好为 46.345 米的完美圆形，并在圆内写上法文“我未死”。第二步是找一个缺了左手、长着肮脏金发的男人站在圆圈中央。更离谱的还有比如采来7朵玫瑰，浇上汽油，用曾经燃烧过黄金、乳香和煤药的火焰将其点燃，甚至还有再造拉萨路并杀死一个男人。为了验证这份文档的真伪，基金会开始执行这些步骤。神奇的是，每当完成文档中记载的一个步骤，地上的那个圆圈就会发出持续3秒的白光，仿佛是在给玩家做进度确认。然而，随着测试的深入，代价开始显现。在测试开始的1个多月后，发生了第1起意外死亡。随后，死亡事故接二连三，甚至有研究员在测试中牺牲。更诡异的是，一名代号为D86753的测试人员在某次测试中失踪，却在几天后突然重新出现，但他声称自己还在进行之前的测试，时间线完全错乱了。尽管充满了危险和未知，基金会还是决定把这个仪式进行到底，想要看看这台冰箱到底能召唤出什么东西。终于，在2008年的第1天，程序701 Rainier 被成功完成。那台红色的冰箱再次疯狂地开关门，发出红光。2分钟后，一声尖锐的噪音响起，
一个巨大而模糊的实体从冰箱里钻了出来，开始用一种未知的语言说话。在那一瞬间，周围100米内的所有电子设备都受到了严重干扰。接触这些设备的人员开始变得狂暴，甚至攻击身边的人。看起来某种可怕的东西真的降临了。但就在所有人心惊胆战的时候，那个尸体突然笨拙地绊了一跤，撞倒了仪式中搭建的某种建筑，然后它消失了。所有的异常活动瞬间停止。基金会不信邪，又重新进行了几次仪式，结果每一次那个巨大的实体都会出现，但每一次都会因为各种滑稽的理由而导致仪式失败，实体消失。比如绊倒，弄乱了地上的符号。最终，站点主管 Lanley 下令无限期暂停了对 SCP-1731 的测试。也许那台冰箱里确实藏着什么不得了的东西，又或许这只是某个高维度的存在跟人类开的一个并不好笑的玩笑，谁知道呢？